近日，美国一位警官故意冲着社区居民咳嗽的视频，在网络上引起一片哗然。据悉，该名警官所在的警局已有10名员工确诊新冠肺炎。据《纽约时报》7日报道，美国巴尔的摩市一位女子在社交媒体上上传了一段视频。视频中，一名警官故意走近这位正在拍摄的女子，并冲着她咳嗽，而当时这位警官并没有佩戴口罩，也没有用手遮掩口鼻。不仅如此，这位警官还在之后经过另外2位路人身边时，再次咳嗽了几声。他的行为顿时引起了目击者的不满。赶紧离开拍摄视频的女子在警官经过时吼道：“脑子有问题吗？觉得这种行为很可爱吗？”视频清晰地记录下了该名警官不文明的行为。视频曝光后，巴尔的摩警局警长迈克尔·哈里森在周二7日抨击了这名警官的行为，并表示该名警官正在接受调查。我们看了完整的视频，他的这一行为不仅让人不安，更让人无法理解。特别是我们从一开始就为预防新冠病毒提供了明确且强势的指导，哈里森说道。我们要求警员们对社区事务保持敏感和专业，但视频中看到的情况令人震惊。新冠病毒大流行不仅威胁到国家、世界范围内的生命，也威胁到我们警察部门的生命。据介绍，巴尔的摩警察局目前已有10名成员、8名警员和2名工作人员的冠状病毒检测呈阳性。截至周一，该部门还有超过100人仍处于自我隔离状态。